童星出身的男星郝邵文，儿时拍过许多经典电影，成为家喻户晓的名人。近年把工作重心移到大陆经营电商，去年公开与陆籍化妆师林明瑞结婚，日前宣布在今日补办婚礼。郝邵文今日稍早分享婚礼照片，在伴郎团中的阳光帅哥竟是好久不见的释小龙，两人罕见合体也勾起众人回忆。郝邵文13日才在微博发文晒出与妻子林明瑞的甜蜜婚纱照，简单写上特别的日子又多了一个5月15日。据路媒报道，郝邵文与林明瑞将在15日举办婚礼，而今日下午郝邵文也上传婚礼画面，甜蜜地说与林明瑞婚礼 ING， 现在说我愿意会不会太早。在一系列婚礼照里面，郝邵文的伴郎团中出现一个阳光帅哥，细看竟是他童年拍戏的搭档释小龙，两人久违同框，让网友都很惊喜。儿时的小和尚都长大了，看到了我小龙哥，两人感情真的很好啊，谢谢你让我看到帅哥释小龙。郝邵文和释小龙同框就是回忆杀啊。郝邵文与释小龙在90年代台湾电影圈的喜剧片中可是最常见的同行组合，一个负责捣蛋笑闹，一个拳脚了得，搭配起来新颖有效果，红遍两岸三地。但两人长大后各自发展，如今郝邵文的伴郎团再见到释小龙，让影迷看了津津乐道。